你是从何得知？我就是左近五卫大将军。肃清河后，君王在墓前，行看采花去。竟是太阶嫔。你是？不可能，你不是已经死了吗？那你呢？八年前，我可是亲眼看你死的。小女若见，见过大将军。韩将军，没想到我们还能再见。你真的是王若晴。